走，去华山嘴去。吆喝！嘚瑟啥？去啊！你个狗日的，你今天要是敢动英雄，我大白虎就做鬼，我不会放过你。去！吆喝！ 活命，有什么比活着更好的吗？兄弟，动手吧，可不怪你。老木蛋，这可是你说的，杀一个活一个，父老乡亲们都听过。拉出来的屎，你可别做回去。我孔祥仁一向说话算数。 动手，兄弟，动手吧！这把脉咱赚了。好。 来了，还跟你做兄弟！别个王八蛋！兄弟，哥，把他们都给我冻成冰坨子！ 哥哥，我赵英雄对不住你们，下辈子我给你们当牛做马。兄弟，咱们哥几个没战死在江州战场上，那是老天有眼。我大白虎亲眼看见你杀了和田，我们家大妮子能闭上眼了。兄弟！ 咱们赚了！谢谢哥哥，哥几个，咱下辈子见。下辈子，我还做你大哥。老王八蛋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跟我这帮哥哥没关系。有啥事你冲我来。死到临头了。 还在这儿给我逞英雄呢，是吧？把他先给我冻成冰坨子。浇水。大哥。浇。痛快。兄弟。 先走一步，等着大哥，大哥，王八蛋，你他妈不是人！救，救，救，使劲救，大哥，使劲救。
活。没娶到我的时候，你绝对不会死吗？你不是对我发过誓吗？请你快醒醒！我求你了，你快醒醒！你看看我，你知道吗？你真的是一个傻子，真的是一个傻子。我对你真的就这么重要吗？你知道吗？第一次见到我，你就跟我说我是你的媳妇。小媳妇儿，你太香了。第一次见面，你连我是谁都不知道，你就管我叫媳妇。我当时看你挺好玩的，我就跟你开了一句玩笑。英雄可不是吹的，你要是能成真英雄，彭德山找我。可我那就是一句玩笑话。你却拼了命的去当英雄。我跟你说，去和尚杀鬼子，你就去和尚杀鬼子。阿是河边，你以为我死了，你又拼着命的去当英雄。死了，你还当什么狗屁英雄？回来的时候，我看到我的墓碑了。知道你这次又认为我死了吧？所以你又这样拼了命的去当英雄。可是你看看我，我没死，我就在你身边呢，我没死。你也不许死，你也不许死，你不许死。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如果你不能回来，就带我一起走吧。
昨天晚上你把我吓死了，我以后再也见不着你了。今天是七月七，这是天堂吗？我没死，我没死。可能呢？你没死，到底怎么回事儿？你别着急，我慢慢告诉你。怎么样？大姐怎么样？快把我拉下去！白大哥。我去引开小鬼子，你一定要把我姐带出去。只要她出去了，红头山的大旗都倒不了。三妹，一定要小心一点啊！放心吧，有我的。弟兄们，保护大爷，走。打！快点，弟兄们，从这边撤。别难受，媳妇儿。三枝花的丑物，咱给他报了。哥，你醒了。